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北。今天吃个甜品，有榴莲千层，冰山熔岩。先来一口这个。这个上面的奥利奥是从这个里面点缀一点的。耶，巧克力味是还是挺足的。这个是那个奥利奥千层碎。这个也是榴莲味的，然后我刚吃了奥利奥